缅甸当局在星期一将军管法扩展到主要城市仰光的更多地区，同时有更多的抗议者被安全部队所杀。最终缅甸暴力的倡导组织政治反协助协会表示，星期一至少是有20人被安全部队射杀。而国家经营的缅甸广播电视台就宣布，在周末发生了有人员死亡的抗议之后，仰光的北达贡、南达贡、达贡河以及是北奥加拉巴区镇实行了军管法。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的发言人表示，古特雷斯星期一表示，他们会为缅甸在军方手里面的暴力升级感到震惊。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波特在星期一亦都说，针对抗议者的暴力是不道德的，无可辩护。当局在星期日晚间在缅甸主要的城市仰光的郊区莱达亚实施了军管法。路透社援引军方妙亚底电视台的报道说，在之前多家的中国人拥有的公司被人放火，大约2000人阻拦消防车抵达现场，中国是被视为缅甸军政府的支持者。